爸，那你做饭着？我妈呢？你妈走的你洗劲儿呢的。爸有包三毛吗？我给你包三毛。那你吃啥饭呀？中午？我做个标标面，陕西的特色。你进门不要问了是包三毛，你把你心思好好上你学去给写出去换去。爸，咱家石头鹅下个蛋。爸，咱家石头鹅下个蛋。那个飞机也下个的吗？石头下个的。鹅下的。鹅下个的。放弃，你看叫我们见过个啥？嘿嘿嘿嘿，还管儿子之前做这个表面，只是要把辣子给它弄上。今天给你们吹了个摊汤子，做那个陕西的特色面，有个面的今天做不好还丢个人。这兄弟俩啥？能擀面的。老儿子，你吃过表面吗？没有，表面是个啥？表面就是这个饭嘛，是一个陕西特别有名气的这个饭嘛。是不是拌着吃的表面？不是的，放对你啪啪啪啪子，吃的表面。你今天把做出你是尝一下。哎呦，今天这是这个表面可不小了。起锅烧油。老儿子，这你看这刚这个表面，你这老不少了。这路说咋了？路上老不知道咋的打上咱老儿子。哦，有着有着。来，哥们端，给我端2块。哎，收饭这些行走就这么面。那个菜往多了是不是？坐吧吃。爸，表才10个。表面，谁啥个给你说表菜啥？这我吃2子没疼。只有这个熟料。